人为什么要离婚？不开心了。就因为不开心吗？我妈咪还不开心到喝酒啊。是因为他们不爱了，就像我爹地爱上了另一个女人，我妈咪也不爱他了。不是越在乎才会越伤心吗？就像我平时惹妈咪生气，她伤心也是因为爱我。哎呀，他们都在打官司了，你还是想想以后跟谁吧。我不要选啊，我不要他们离婚。那你记得要做双面人。那他们很快会带心理学家啊、社工啊、律师什么的让你见。当你见到爹地那边的人呢，就要假装很想跟爹地走，很恨妈咪。当你见妈咪那边的人呢，你就要假装很想跟妈咪走，很恨爹地。但是为什么要撒谎？你相信我，我有经验的。不然就像我这样，一开始就说跟着妈咪，结果就再也没机会见爹地了。要让法官不知道判给谁，官司才可以拖下去。可以拖多久啊？好像可以拖到子女18岁啊。那差不多还可以拖8年。他们一直离不了婚，我岂不是就有很多时间能让他们和好？妈咪最爱我，她努力工作，给我最好的生活。爹地经常陪我，跟她一起，我最开心。有她，可以什么都不要。妈咪就算再忙，也会给我做大餐，带我去主题公园，还有游乐场。妈咪整天骂 Daddy， 还骂我帮着 Daddy， 我跟 Daddy 都很可怜。Daddy 说是妈咪赶他走，不让他回家住的。妈咪说每次吵架 ，Daddy 都又打又砸，把他弄伤。我真的好怕 Daddy 啊，他是坏人，我不喜欢他，我不要跟他一起住。月月。你明知道我最不喜欢别人说谎，为什么你还要说谎？月月，小朋友是不应该说谎的。你们安排我见那些人，我就说你们希望我说的话。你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，这根本就是说谎啊。那你们答应过我的事也全都没做到，这是不是说谎啊？你长大就会明白，大人很多时候身不由己，无能为力啊。那你们离婚，我也一样是身不由己，只能被你们安排。我们在一起是真的很不开心，你希望我们就算不开心也勉强在一起吗？爹地还是很爱你的，妈咪还是很爱你的。知道你想帮我们，但是对不同的人说不同的版本，只会让事情更复杂，会越帮越忙。官司再这么拖下去，我跟你爸只会用更激烈的手段去抢你，只会让我们大家都更痛苦啊。我没有做错。 Love Health Everything 故事书是你们买的，你们讲的，你们教我的，我一定可以让你们和好。月月月月。